这项技术是由畜产试验所加工组及国立嘉义大学曾在副教授的研究团队所共同开发。虽然国内的国人食用内脏的比例偏高，但是猪肺脏、脾脏跟胰脏它的食用率比较偏低，所以我们希望利用这些低价的原料能够萃出高价值的机能性成分。国外研究指出，第一型的胶原蛋白是作为生衣骨材最适合的材料之一。那这些年来，其实在国内外针对这种不同来源的胶原蛋白萃取的技术也都有不少的研究，尤其是动物性来源的胶原蛋白，如果说纯度高，其实在这一个领域是非常有机会。那后续我们这个应用呢，会回归到食品，比如说我们跟那个饮品做结合，或者是可以跟优酪乳结合，给予消费者一些新鲜感，也丰富畜产品加工的一个内涵，提升我们健康的形象。